距今3到5万年，是现代人扩散及行为出现发展的关键阶段。这一阶段出土古人类化石的遗址非常的少。以往研究表明，在这一阶段，中原地区已经有了非常繁荣的旧石器文化。从文化上已经证明，中国旧石器文化连续发展，但是缺乏最为直接、最为关键的古人类化石证据。鲁山仙人洞遗址头骨化石的发现，填补了中原地区这一阶段人类演化的一个空白，为中国现代人起源演化研究提供了非常重要的材料。